冬雨亮相动物世界发布会，用韭菜饺子送行。周冬雨亮相动物世界发布会，用韭菜饺子送行。6月6日，由韩延执导、李易峰主演、周冬雨特别出演的电影《动物世界》在天津举办游轮主题发布会。周冬雨身穿白色蕾丝花边衬衫配金色短裙，靓丽抢眼，在现场与众主创们互动不断，大玩不同版本石头剪刀布，时不时爆出的片场大料令现场观众爆笑不已。活动现场，周冬雨重现电影中经典场景，一改片中霸道人设，读台词时语气温柔，语调缓慢。当主持人问及原因时，周冬雨自我调侃，因为我最近走的就是御姐淑女风啊，幽默风趣的言辞惹台下观众连连叫好。周冬雨在现场用韭菜馅饺子为证开撕，李易峰是送行送上真挚祝福的同时，还不忘调侃下漫天弥漫的韭菜味，尽显其搞笑功底。活动接近尾声，记者询问起导演和周冬雨第一次合作的感受，韩延导演坦言冬雨进组时间不长，没有时间磨合，但是这次出演的人物质感和之前都不一样，冬雨每次表演都会带来惊喜感。据悉，周冬雨在片中饰演男主角的青梅竹马刘青，在已曝光的预告片中，两人扑朔迷离的感情线渐渐浮出水面，错综复杂的故事情节吊足网友胃口。